你好乖哦，你为什么那么乖？说我是大姐。你几岁啊？我4岁多，你4岁多啊？快5岁了。妈妈，这个来你几岁？你37岁。你过来。来咯！快点。我要看。好吃哎！不要吃，不要吃，你要吃吗？哎，烤鸡好了，会爆炸吗？请打开。烫哦。你在烤什么？你的汉堡为什么变成这样啊？这个要哪一个啊？那个没有啊。然后这个盖在上面。重点是你的汉堡为什么变这样？我敢吃。你这样谁敢吃？请问一下，他整个烤完，然后就这样全部背出来。请问你这样，你这样你是这样做生意的？你这样试用期，你这样明天就不用来了。A few moments later. 是他之前就是他在他牌子上的那个英文课，你会签名吗？我可以要送给我的吗？弟弟，没有这个年纪也可以。